大家好，今天是8月12日，今天来跟大家一起说一下这个俄乌战争。8月9日的时候啊，这一天呢，俄罗斯在就是克里米亚的一个飞机场，空军的一个飞机场发生了一个大爆炸，当时是火光冲天啊，黑烟滚滚的。俄罗斯这边一下子就有9架飞机就损失了。其中呢，有3架是苏30的战斗机，6架是苏24的轰炸机。出事的发生爆炸的这个机场叫一个萨基的一个空军基地，那个卫星图像显示啊，这个基地是一片焦土。之后呢，俄罗斯的国防部就说爆炸中没有任何飞机受到损失，然后就是讲各种意外呀，是不是发生了意外啊？是不是打火机掉地下了，然后发生了爆炸呀？反正就各种说，各种拖。这段时间呢，俄军在就是乌克兰也没有发动大的一些进攻，然后乌克兰呢却给了俄军造成了不小的困扰，然后就是给他不断的袭击、偷袭啊。俄罗斯被偷袭后，很多种情况就说是这是意外。这一次这个事件呢，乌克兰的官方对于袭击也不予承认。我想啊，这可能就是乌克兰的这个游击队干的。这一次这个俄军损失是相当严重，而且在前一天，在那个扎波罗热地区的时候，俄军又损失了1架战斗机。在7月31日的时候，乌军就使用海马斯这样的一个火箭炮，成功的对迪利波河上面这个大桥进行打击，主要是当时要切断它这个大桥作为俄军这样的一个后勤补给线。当时俄军也进行了大量的一个拦截，最后呢，还是乌军成功的打击了这样的一个大桥，把这个大桥给搞瘫痪了，所以导致了俄军的这个补给线一下子就给切断了。不光在这个地方，还有其他的一些地方，包括在伊久姆，把这个桥梁也给炸了，还有在其他像一些设施啊，都遭到了乌军的这样的一个打击。所以现在这种情况呢，乌军基本上是越打越顺手，然后呢，俄军呢是焦头烂额，因为现在乌军已经发现了这个后勤补给是俄军的这样的一个软肋。乌军对于俄军这样的一个后勤补给这一块是异常的看重，重点就是打掉他的后勤。然后俄罗斯这段时间地面进攻基本上就停止了，那主要就是靠一些飞机轰炸呀，或者是发一些战术巡航导弹进行精确打击。所以明眼人一看就看出来了，这样下去，俄罗斯根本无法战胜乌克兰的。虽然就是说俄军现在在表面上还占据着主动，但是已经这个显露疲惫，这个败相已露。战争打了5个多月了，虽然俄军抢了一些地皮，但是就目前而言，对于俄罗斯占的这些地方就是个烫手的个山芋。因为俄军占的这些地方，目前也捞不到什么好处。基本上就是后勤补给都是从本国这样的一个供应，然后前线还不停的在打着仗，然后占领的地方呢，俄军还要不停的消化，每天都要花掉大笔的钱，消耗大量的物资。你关键是现在俄罗斯占的这些地方，它又消化不了，所以等于说基本上就是目前一点好处都捞不到，而且还得倒贴。俄罗斯现在又被西方国家集体制裁，本身的经济的又是一个软肋，所以这样长久下去的话，我估计，所以这样长久下去的话，等到俄罗斯撑不住的那一天，就是俄罗斯失败的那一天。就像这个当年美国人打伊拉克、打阿富汗，在阿富汗待了20年，打赢了是每一场战争，最后呢还是输掉了塔利班，搞得灰溜溜的。因为塔利班就利用这种民族主义，那不断的就是跟美国人缠斗，
美国人在阿富汗待的每一天都消耗了大量的物资，几乎占领了整个阿富汗的全境，大的一些城市他全部占。但是光美国的军队在战场上，你喝的矿泉水你都要从美国空运过来，所以价格还贵，所以这个后勤补给压力相当大的。然后你还要养着阿富汗的新政府的那帮官员，等于什么好处都没有搞到，然后自己花的这个军费结果超过了2万亿，搞得政府是债台累累，硬是被拖死了，一地鸡毛。虽然美国人财大气粗，但是这样搞下去他也撑不住啊，所以最后呢，美国还是灰溜溜的走了。到底是什么原因，就是造成了这种你很强大的一个国家，你在对阵非常弱小的一个国家，如果非常弱小的一个国家始终不投降，你这个没办法就是彻底的征服他的。主要就是现在这是一种战争，跟古代的这个战争的这个概念完全是不一样的。古代军队攻城略地，然后跟对方的主力进行交战，我只要把对方的主力的军事力量给摧毁了就可以了。后勤补给跟不上的话，我就在当地去抢呗，去当地想办法。因为当地的老百姓他也没有国家的概念，谁来了不是一样，谁当皇帝对我老百姓来说都是一样的，因为没有民族主义嘛。就像蒙古当年不断的西征，然后占领了中亚，占领了西亚，建立了伊朗、韩国、侵占韩国这些国家，他一样能统治下去。为什么呢？就是因为对方的军事力量被消灭了以后，然后我把你的一些皇姓贵族给杀光了，老百姓他又不管，就最多是一些精英的一些社会分子抵抗，那个力量是很小的。我把你这些力量全部消灭了以后，那我这个国家就稳定了。对于老百姓来说，这个国家就是你个人的王朝，谁当老大对我来说都是一样的。那这个是古代，它易于这种王朝的更替啊，或者是外族力量的入侵之后，然后统治这样然后统治原来的这样的一个地方。但是现在就完全就不一样了，你现在社会有国家民族主义，老百姓他是有国家这样的一个概念，有民族这样的一个概念。普京刚开始的时候就是做宣传，然后说斯拉夫民族，我们都是斯拉夫民族，你乌克兰自古以来跟我们俄罗斯都是一家，所以他以为只要俄军一出动，乌克兰人就会纷纷响应，然后有很多在乌克兰的俄罗斯人很快的就会站到他们的一面，他自己会把自己当做乌克兰的一个解放者，我是来解放你们的。泽连斯基能当你们的总统，普京一样可以当你们的总统，谁当总统不一样的，都是斯拉夫人，一笔写不出2个斯拉夫。但是真正的情况是什么样的，还真不一样。乌克兰人他真正的这种民族主义他是不会买账的，在他的眼里，你普京带着让俄罗斯军队打到我们乌克兰来，你就是侵略者，你是侵略者，我们就是仇人，这就是民族主义。因为民族主义有着这样的一个强大的一个社会凝聚力，就相当于过去大英帝国统治的印度很多年，印度一直是大英帝国的殖民地。到了近代呢，民族主义开始抬头。你刚开始的时候，那些印度人他以为自己可能就是我大英帝国的公民，我们的领袖，我们有一个共同的一个女王陛下，我们是英国人，你们英国人也是英国人，我们是一家人。但是后来发现呢，英国人他给不了印度人这样的一个合法的这个英国人的这样一个公民，就是说英国人他给不了你印度人这样的一个合法的公民，你不是我们大英帝国的人，你只是印度人。我大英帝国在英伦三岛上面就那么点人，我们这些人才是真正的英国人，而你们是印度人，所以你们这个合法的身份我永远不可能给你的。
那印度人就在想，那我们不是英国人，那我们是什么呀？所以他就会考虑，就会思考，我们到底是谁？然后最后想到了，哦，我们原来是印度人，你们是英国人，他就会有这样的一个民族的觉醒。所以既然我们是印度人，那你们是英国人，你们怎么跑到我们这个地方来了？原来你们是殖民统治，那我们为什么要给你殖民统治呢？这是一个觉醒的过程，就像从一开始我们不是英国人，然后思考到那我们是谁，最后到了我们是印度人，这样的一个过程的一个民族的一个觉醒，最终就会慢慢知道，我们需要赶走你们英国人，这样的话我们才能获得我们的民族和我们的国家的独立。其他的国家的其他西方对于其他国家的殖民体系都是这样的，所以最后都要崩溃。到了近代以后，到了现代以后，所有的殖民地的国家，它都要纷纷的去独立。这个就是近代西方统治700年的这样一个殖民体系，最终还是要崩溃的。这个就是民族主义在这中间起到了非常大的一个作用。